欢迎收听《跟着美股走》。大家好，很高兴又在线上与大家相聚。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进行一场非常精彩的深度探索。我们今天手边有一份刚出炉的财报，还有他们电话会议的组织稿。没错，这份资料非常值得细看。这次的主角是无人机与国防科技公司 Red Cat Holdings， 股票代号是 RCAT。我们要来全面拆解他们刚刚发布的2025年第4季还有全年的财报。这次的财报真的可以说是他们公司历史上的一个分水岭。绝对是。不过在我们开始深入分析之前，还是要先提醒大家一下，我们这里聊到的所有资讯和分析，都只是帮助大家更了解市场，并不是投资建议。投资有风险，进场前请务必做足功课，或是咨询专业的理财机构。对，大家还是要自己做好研究。没错。OK，let's unpack this。好，我们来拆解一下。你看哦，大家想象一下这个画面，你打开一家公司的财报，看到他们单季的营收年增率逼近2000%，那个数字真的是蛮夸张的，真的非常惊人。但是你再往下看，毛利率居然只有微乎其微的4.2%，对，反差非常大。今天我们就是要来探讨，为什么对于 Red Cat 来说，这个看似有点危险的超低毛利，其实不仅不是个警讯，反而是他们精心策划的战略武器。确实，如果我们仔细去读这份财报和电话会议的内容，你会发现这绝对不是一份普通的财务成绩单。怎么说？这是一个企业发展的关键转捩点。我们在资料里看到的是一家公司正式从步伐快速但产能有限的新创团队，直接蜕变成具备强大量产能力的国防企业，等于是完全升级了。没错，这个转变的底层逻辑其实远大于单纯的营收数字跳动，它牵涉到整个美国国防供应链的重组。那我们先从最让人瞠目结舌的数字看起好了。当我第一眼看到第4季的营收高达26.200万美元，年增率来到1985% 的时候，我脑中的第一个念头是，这究竟是一次性的爆发，还是新常态的起点？这个问题很好，因为他们全年的总营收也达到了40.700万美元，全年成长161%，这完全是几何级数的跳跃。这毫无疑问是需求结构性改变的结果。这背后最大的驱动力就是来自于国防部与政府客户对他们无人机系统那种强劲而且持续的需求。真的就是订单一直来。对，而且更重要的是，伴随营收爆发的，还有他们现金储备的惊人增长。你看，前一年底，他们的现金大概只有9.1万美元。9.1万其实不算多，但是到了2025年底，这个数字暴增到了167.9万美元。哇，直接跳到167.9万美元。没错，在资本密集的国防产业里面，这笔现金赋予了他们极大的战略纵深，去进行下一步的布局。167.9万美元的现金确实是非常深厚的底气，但是这就带回了我开头提到的那个巨大矛盾。你是指毛利率的部分？对，第4季的毛利率只有4.2%，全年的毛利率也只有3.1%。营收这么高，需求这么强，为什么毛利看起来这么薄？这个数字乍看之下确实会让人捏把冷汗。对啊，如果我们用一般的科技业或是 Silicon Valley 的软体公司的标准来看，这个数字根本是不及格的。确实，这是一个非常敏锐的观察。但要理解这个4.2%的毛利率，我们必须跳脱软体思维，进入硬体制造的现实世界。也就是说，硬体的玩法完全不一样。没错，这反映了企业正处于扩张期的混合与爬坡动态。在财报里的销售成本，也就是 COGS 里面，其实包含了非常多未来扩张而提前准备的固定成本与设备投资。所以它不是单纯的制造成本变高，而是把未来的投资都算进去了。对，你想想看，当你在短短几个月内要把产能拉高10倍甚至几十倍的时候，你在厂房、自动化设备还有新员工培训上的这些前期投入，会直接吃掉当下的账面利润。也就是说，这是一个标准的资本支出前置阶段。完全正确。而且我注意到他们的库存数据也非常有意思，从前一年的13.600万美元大幅拉高到了30.400万美元。这个跳升非常关键。对，这不单单是卖不出去的存货，对吧？在目前这种脆弱的全球供应链环境下，这看起来更像是他们在囤积战略物资。完全没错。许多军用无人机的特殊零组件，像是高阶感测器或是特制的晶片，它们的交货期非常长。没办法随叫随到。对，提前拉高库存是为了确保未来接到国防部大单的时候，供应链绝对安全，不会面临那种无货可交的窘境。不然订单来了做不出来也是白搭。没错。这种为了未来规模化而产生的前期投入，必然会在短期内压低毛利率，但这其实是在未来的爆发铺路。
既然提到为了未来订单准备了庞大的库存和产线，这就带到了管理层在这次会议中不断强调的一个核心理念，叫做工厂即武械。这个概念非常重要。对，我们过去总认为武器是飞弹，是战斗机，但现在他们把制造能力本身定义为武器。 What's fascinating here is 这里最迷人的地方在于，他们深刻理解到，在现代的全球冲突中，特别是消耗战里面，强大的制造产能与关键基础设施本身就是国防实力最重要的一环。真的，如果你的无人机技术再怎么先进，但你每个月只能生产10架，那在真实战场上是毫无意义的。消耗的速度绝对大于你生产的速度。没错，他们的扩张速度确实印证了这种量产即正义。资料显示，他们的生产基地总面积从2年前的36000平方英尺，一路暴增到了现在的254000平方英尺。这个扩张幅度是非常惊人的。而且横跨了犹他州、佛罗里达州、乔治亚州和加州。其中在犹太州盐湖城的工厂，现在每天已经能生产50架 Black Widow 黑寡妇无人机了。对，这还只是现在的数字。没错，管理层甚至预期在2026年的上半年，单靠一个班制，每个月就能生产1000架。这种产能的疯狂扩展，背后其实有一股非常强大的法规推力在帮忙。法规推力，对，美国国防授权法案，也就是 NDAA 第1709条的实施，可以说彻底改变了这个产业的游戏规则。这个法案具体规定了什么？它严格限制了国防与政府单位去采购特定外国制造的无人机。这等于是美国政府直接帮 Red Cat 盖了一座坚不可摧的法规护城河，没错，并且把市场上最大的霸主，也是中国的 DJI 大疆，直接锁在城门外了。Red Cat 凭借着美国制造以及符合 NDAA 规范的安全供应链，理所当然地接收了这些空出来的庞大市占率。就是这样。所以，当他们积极扩大美国本土的制造能力，并建立可信赖的国内供应商网络时，这就不单单只是为了增加产量而已。那是为了什么？他们是将合规性转化为最强大的市场竞争优势。当竞争者因为法规无法进入这个市场，而 Red Cat 已经准备好庞大的产能来填补这个真空，那个4.2%的毛利润就显得非常有价值喽。也就是说，他们买到的是未来的定价权和市场主导权。没错，完全就是这个逻辑。好，我们现在知道他们有了强大的产能，也有了政策的强大保护伞。但回到最现实的一面，产品在真实战场上的表现到底如何？这才是验证产品实力的最终考验。对，管理层在电话会议里特别提到，他们的高层才刚刚从乌克兰前线回来，那里可以说是目前全球最严苛的无人机试炼场。对，他们的营运长亲自前往了基辅，并且在那里设立了办公室，亲自跑了前线去。没错，这不是去作秀，他们是在真实的电子战干扰环境下，实地测试了多套系统，并且取得了非常具体的进展。财报会议中确实提到了一个非常关键的进展，乌克兰军方正式发出了需求信，也就是 Letter of Request。这个需求性的意义非常重要。他们希望用 Red Cat 的系统来取代目前正在使用但存在资安风险的中国制 ISR 无人机。这里补充一下 ，ISR 指的就是情报监视和侦查。对，我们具体来拆解一下这个替换的规模有多大。规模是非常惊人的。根据他们从前线带回来的数据，乌克兰战场目前预计每年需要消耗高达35万架的 FPV。35万架。对，也就是第一人称视角的自杀式攻击无人机。这个消耗量真的很可怕。没错，而在现代战术配置上，打击用的 FPV 和负责侦察的 ISR 无人机大约维持着20:1的比例。让我算一下啊，每年35万架 FPV， 按照20:1的比例，这代表前线每年需要高达17500架的 ISR 无人机来配合打击任务。没错，这不是一次性的军售，这是一个极度庞大的持续性消耗需求。对，这就是消耗战的本质。而 Black Widow 黑寡妇无人机正好具备了紧凑、坚固，而且在强烈电子干扰下依然能保持通讯安全的特性，完全契合战场的需求。没错，它完美契合这种高强度的战场环境，它就像是战场上不会被蒙蔽的眼睛。但是等等，既然 Black Widow 是这么好的眼睛，我必须提出一个看起来很矛盾的点。什么点？我看到资料里提到，他们在美国国防部一个非常指标性的无人机霸主计划中，第一关居然落榜了。我知道现代军事把无人机分为负责找目标的感测器和负责攻击的射手。对，也就是 sensor 跟 shooter。但如果你连第一关都没过，这难道不是一个巨大的警讯吗？难道不会把最大的利润直接拱手让人？这是一个非常核心的质疑。其实市场上很多人一开始也感到担忧，管理层并没有回避这个问题，他们坦诚在第一关落榜，并且正在积极准备第二关的测试。那为什么他们看起来老神在在？要理解为什么这不是致命的打击，我们必须深入探讨感测器与射手的网络架构概念。也就是说，虽然他们没拿到射手的资格，但这整盘棋还有别的下法。
正是如此，国防部的这个霸主计划总共要采购数十万架的 FPV 攻击无人机，这些是射手。对，负责去撞击目标的。但你要知道，射手通常是低成本可抛弃式的，它的利润其实非常薄。真正具备高技术含量、高附加价值的，其实是负责引导这些射手的感测器。也就是情报侦查的这一段。没错，即便 Red Cat 没有赢得射手的合约，不管最后是哪一家公司拿下了那几十万架攻击无人机的订单，这些射手都必须依赖一个极度可靠、抗干扰的情报侦察无人机来锁定目标。我懂了，这就像是在淘金热里面，与其去跟所有人竞争谁挖出的金矿多，不如做那个卖石子糕和地图的人。这个比喻非常好。只要 Black Widow 能够无缝接入整个战斗网络，扮演无可替代的眼睛，那不管谁开枪 ，Red Cat 都会是这个庞大计划的关键受益者。分析得非常透彻，这就是为什么管理层对于落榜并不感到恐慌，因为他们非常清楚自己的系统在整个国防物联网中的不可替代性。了解。那我们刚刚聊的布局其实都在空中，但如果我们看目前全球供应链最脆弱的环节，其实不在天上，而是在海上。没错，海事安全现在是全球焦点。像是红海或是赫姆斯海峡的冲突，常常让全球航运陷入瘫痪。Red Cat 显然也看到了这一点，他们并不满足于只做空中的霸主。这就带到了他们这次财报中另一个极具野心的战略转向。他们收购并成立了 Blue Ops 部门，对，正式跨入海洋领域。电话会议里有一句话让我印象非常深刻：无人水面载具让我们的发射范围从地球的30%扩展到了100%。毕竟地球有70%是水。对啊，为了解决这个目标，他们在乔治亚州租下了一个15.5万平方英尺的新工厂，预计在2026年每个月能生产上百艘的无人水面载具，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USV。这个产能规划也是相当庞大。但我想问的是，海战跟空战完全是两回事，他们凭什么觉得自己能颠覆传统的海上防御？关键就在于不对称作战的成本优势。怎么说？我们就以你刚才提到的赫姆斯海峡为例，那里是全球原油运输的咽喉。目前油轮在那边经常面临各种小型自杀无人机或无人艇的骚扰。对，这几年新闻常看到。那传统海军是怎么应对的？他们派一艘造价数十亿美元、上面载满几百名水兵的神盾级驱逐舰，去发射一枚造价200万美元的防空飞弹，就为了打一架无人机。对，只为了击落一架造价可能不到1万美元的敌方无人机。这在经济上根本是慢性自杀吧？不管防御率有多高，长期下来预算绝对会先崩盘。没错，成本和风险极度不对称，而且根本无法长久维持。所以 Red Cat 提出的解决方案是使用他们名为 Variant 7的无人艇。这种无人艇有什么特别的？这是一种低成本而且可以大量部署的水面载具。我仔细看了他们在会议中描述的配置，这艘 Variant 7无人艇可以搭载2种极具针对性的防御系统。对，长短程都有。短程防御方面，它配备的 ACS Bullfrog 系统可以精准击落1500码以内的 FPV 或是类似 Shahed 这种慢速自杀式无人机。没错。而在长程打击方面，它搭载了 AON Zeus， 可以直接精准打击20公里外的目标。这等于是在海上建立了一个低成本却致命的移动防护网。这正是国防思维的典范转移。怎么说？与其把所有防御力量集中在一艘昂贵的军舰上，不如部署几十艘这样的小型、自主而且具备强大火力的无人艇，在油轮两侧进行分散式的护卫，等于是个防护罩。对，限制他们可以主动靠近威胁来源的海岸线，进行预防性的打击。这真的非常有意思。Here's where it gets really interesting。这就像是用一群聪明、敏捷而且不怕牺牲的牧羊犬，去取代一只昂贵且转身缓慢的恐龙来保护羊犬。这个牧羊犬的比喻非常精准。对啊，恐龙虽然装甲厚、火力强，但一旦被狼群的消耗战拖垮，代价太高了。而牧羊犬可以灵活编队，低成本地完成护卫任务，就算损失几只也不会动摇根本。确实，而且这群海上牧羊犬最可怕的地方在于，它们不是孤立的，它们可以互相沟通。不止互相沟通 ，Variant 7还可以和空中的 Black Widow 进行及时的资讯联动。哇，海空连线。对。空中的无人机负责大范围锁敌，把数据及时传给海上的无人艇进行精准打击。这就是他们反反复复强调的跨领域系统家族优势。听起来非常无懈可击。既然空中的布局这么稳固，海上的蓝图也这么清晰，而且明显切中了美国国防部的痛点，这让我产生了一个巨大的疑问。什么疑问？为什么管理层在电话会议上对于2026年的年度财务预测，也就是 guidance， 却显得闪闪躲躲的？这确实是很多分析师关注的焦点。华尔街的分析师给出的预期大约落在1亿到1亿7千万美元之间。管理层说他们对这个区间的前半段感到自在。
但就是拒绝给出官方的准确数字。这背后其实有几个非常现实的考量。虽然技术和产能都到位了，但在国防产业，拥有最好的产品并不等于立刻能拿到营收。第一大变数是什么？第一大变数就是美国政府预算的延宕风险。你是指持续决议案对吧？没错，我知道聚联这个法案让很多依赖政府合约的公司吃了闷亏，但它具体是怎么影响 Red Cat 这种准备接大单的公司的？当国会无法及时通过新年度预算的时候，持续决议案会让政府只能维持上一年度的支出水准来运作。也就是说，只能维持基本开销。对，这意味着暂停发包新的重大合约。Red Cat 正处于准备接收无人机霸主计划这类巨型合约的关键期。一旦预算卡住就麻烦了。没错，一旦国会预算卡关，这些几千万甚至上亿美元的订单就会被迫延后。去年他们学到了惨痛的教训，所以在白纸黑字的合约真正握在手里之前，他们绝不轻易对华尔街给出会打脸的财务承诺。这很务实，等于是把政治风险先从预期里剔除。那除了国内的预算卡关，国际局势是不是也是他们保守的原因？毕竟现在全球地缘政治的变动太剧烈了。这是第二个隐忧。怎么说？虽然他们提到中东与亚太地区的盟购有强烈的采购意愿，但你要知道，美国新政府上台后，整体的国防外交政策可能会转向。政策大方向一变，底下的采购也会跟着变。没错，盟购的采购预算会不会被要求转移到其他领域？这些外交角力都会直接影响跨国合约的审批速度与规模。了解。那回到公司内部的运营面呢？我们一开始提到的利润率问题，会不会在2026年持续带来压力？这就是第三个关键了。为了让刚才提到的 Blue Ops 海上无人艇部门全面运作，他们预计还需要再投入大约3000到4000万美元的资本支出。3000到4000万美元，这是一笔很庞大的现金流出。对，在接下来的几个季度里，这种为建立未来舰队而进行的重资本投入，会继续压抑他们的毛利率。也就是说，阵痛期还没结束。没错，他们必须在不惜代价冲刺市占率和维持短期财务报表好看之间走一条非常惊险的钢索，这也是他们不敢对获利给出过度乐观预期的原因。所以总结来说，不给出明确的财务预测，不是因为对产品没有信心，而是因为国防产业的政治与财务变数太多，管理层选择了一种极度务实，甚至有点保守的预期管理策略。完全正确。好，我们今天涵盖了非常庞大而且精彩的资讯量，让我们来做个总结与重点回顾。没问题。今天我们深度分析的 Red Cat 是一家正处于爆发性扩张期的国防科技公司，对，成长非常快速。他们全年的营收年增率达到了161%，第四季更展现了逼近1985%的惊人爆发力。但比数字更重要的是，他们的战略野心已经从空中的 Black Widow 无人机全面跨足到海上的 Variant 7无人舰队。没错，而且贯穿这一切的核心战略，是他们利用美国 NDAA 法规所创造的巨大护城河。对，把法规变成优势。他们将制造产能本身转化为在国防市场中最无可取代的竞争武器。他们不惜忍受短期的低毛利，也要在全美扩展超过25万平方英尺的厂房，建立一条不受外国控制的红色供应链，这才是他们真正的底牌。总结得非常好。在我们结束今天的讨论之前，我想提出一个值得大家深思的问题，这也是这份财报带给我最大的震撼。是什么问题？我们今天看到 Red Cat 的崛起，其实反映了现代战争形态的根本改变。怎么说？如果未来的全球冲突不再是比拼哪一个国家的传统武器库存比较多，或是谁的神艇舰比较大台，而是比拼什么？而是比拼哪一国的私人科技企业能够以最快的速度、最低的成本去量产这些具备人工智慧的无人机跟无人船。这真的是一个新的思维。那么大家可以想想看，在未来主导全球安全格局的，究竟是坐在五角大厦里的国防部将领，还是这些拥有强大产能与创新能力的科技工厂？哇，这真的是一个非常震撼且发人深省的问题。当极限产能与商用科技成为决定胜负的关键，军工产业与一般科技业的界限将会彻底模糊化，这绝对值得我们持续关注。感谢您的收听，希望您喜欢今天的内容，我们下一集节目再见。